Hello， 大家好，我是 Jack， 今天同大家介绍 Sailor Jerry Spice Rum。Sailor Jerry Spice Rum 是用 100% 的天然香料和调味料去调配来自 Caribbean 的 Rum 制作而成。Spice Rum 的意思是为 Rum 添加香料，因为当年的水手都习惯饮用调了味的 Rum， 喜欢它的口感顺滑。Norman Sailor Jerry Collins 曾经入伍美国海军，他因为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为士兵和水手纹身而闻名。酒樽上有一个跳草裙舞的女仔，在 Collins 的纹身艺术作品中极具代表标志性，因为这个女仔总是出现在到访夏威夷的美国海军水手身上，而这支 Spice Rum 就是向这位美国传统纹身之父 Sailor Jerry 致敬。今天就为大家介绍用 Sailor Jerry Spice Rum 来调配的三款鸡尾酒。首先预备酒杯，然后加两粒大冰，落大概40毫升的 Rum， 然后 top up ginger beer。第二款的雞尾酒是 Spice Rum Old Fashioned， 第三款是教大家做 Jerry's Mai Tai。